这一章所要讲的，跟你们未来的学习又有很重要的关系啊，包括上学期所讲都帮你们整合起来。那12章这一边这里要再讲这个简谐运动。那简谐运动我们在上学期物理实验有做过一个所谓的单摆，的实验。那个是在整个物理实验里面最快的一次。做一下子大概10分钟、15分钟就下课了，最快的一次物理实验的一次。那我们要讲简谐运动之前，我们先把这个普克定律再作为一个简单的一个描述。那我们知道这个一个弹簧，被一个物体挂着，然后这个弹簧挂在一个墙壁，不管是右端或是左端，这个都没有关系。那上学期给你们的一个观念，交代给你们最重要的观念，这个弹簧的一个平衡点是在什么地方？就是 S 等于0的地方，这个就是所谓的平衡点的位置。那不管这个弹簧被拉长或是被压缩，都会有施予一个回复力。那这个 F 的Ks 这一个符号表示是这个回复力，就是这个 F， 就是回复力跟这个物体运动的方向相反。在一维的运动里面，我们特别强调的是这个用正负号来表示物体运动的方向。那在二维的时候，我们就是用方向角来表示物体运动的一个方向。这个要特别注意，这个一些最基本的观念，你一定要记住了。不管你上学期你的所得的分数是怎样，那个都已经是过去式了。现在开始新的学习，就给自己一个新的生命，有一个自己新的使命。不要叹气啦！你叹气又怎么办？这一间教室空气这么好，还叹气，要把空气出来。那这个 K 是这个弹性系数，那这个 S0代表是平衡点位置，我们特别强调的。那这个负号是这个弹簧恢复的这个方向又跟物体位的方向相反。所以说这个一个很简单的这个方程式，你们一定要再把它做一个回复。我们上学期在能量这一章节的时候已经讲过了，那这边我们再把它拉出来。那这个拉出来是为了要为后面这一个简谐震荡铺路了，铺路。所以说这个讲完之后，我们来看这个简谐运动的定义。5课定律很快的复习完之后，我们再进到这个简谐运动。那我们刚才讲过这个5课定律的精神是什么？这个回复力物体作用的回复力跟这个位移的方向是相反。所以说你看这个指点沿着运动的方向的经历，如果是遵守5课定律的时候，它的运动模式就是简谐运动。所以说Simple Harmonic Motion 这个将来就是听说这个考试要有一部分是中文写出来，让你们写英文。所以说你就要会专有名词，要会啊，专有名词。那这个力量建立跟物体位移成正比，那同时指向物体的平衡位置，就不管它被压缩或是伸长，最后一定会是回到原来的位置的。当你以一个人来讲，当你还是年轻的时候，像你们现在这种年纪，运动完之后心跳要恢复到正常的72下，很快。但是以我们的年纪可能就更慢了。那我再多个10岁，可能弹簧松弛啊，皮滑。你们这个静力学那个材料力学会学的第1章是第2章，弹性皮滑的，慢慢的就不行了。那我们刚才讲的那个5课定律最简单的一个应用的例子，就是说这个弹簧跟质量挂在一起的一个系统，这个就是有一种简谐运动，这一种简谐运动。那这边就是说震荡要讲简谐运动之前讲一个震荡。你看你们之前那个钢珠挂在这个绳索上面，这样来回震荡。指点对某一个平衡点做周期性的往后运动，这个称之震荡。所以说你有了这个概念之后，那在这个震荡里面，我们第一个要讨论就是说这个简谐运动。那我们讲这个简谐运动是要为这个单摆铺路。我可以直接把这个部分不讲，直接讲单摆，但是你们这个整个原理不懂，这个讲完再进到最后单摆可能就很清楚。
这个我们上个礼拜讲这个方程式，大家看了可能都很头痛。好，那没有关系，我重新都整理的在投影片上面了。不会的同学看了会逐渐懂，懂的同学看了会更有心得。像陈建中看就很快了啊，等5分钟看完就可以开始睡觉了。但是你睡觉要小心啊，后面摄影机在拍照。没有。我们先看一下啊，等一下在黑板上注记啊。你看这一个支点所受的力，如果跟它的位移成正比，但是方向相反的时候，这就是所谓的这一个，我们可以用胡克定律这一个公式来表示 F 等于负 Ks。那在这种情形之下，这个物体的运动它就在做简斜运动。所以说我上学期跟你们讲过了 ，F 等于 ma。你只要是念工程的 ，F 等于 ma 一直跟着你，在某一门课，同时都可能马上就出现。到了这个单元，我们下学期第一次上课就马上要出现。F 等于 ma 牛顿第二动定律，这个大家都熟悉的，但是真正要去做一个计算的时候，可能又很困难。写到最后面，分析到最后面，白忙一场，因为答案不对。A 等于 d 平方 s 除以 dt 平方，这个谁知道了？上来黑板写一下。加分的不要，你要等到期末再来找我加分，那来不及了。上学期你们是 A 班，是最高，我想一下。那陈建中，你是最高的其中一个。是啊。最高的其中一个，其中一个，这个怎么出来的？那个。你上来写。我会写啊。好，不然你用讲的。那个微分啊。什么微分？时间还有那个时间跟距离对时间的微分。位移啊，位移。对。我们上学期不是在强调这4个吗？所以说你这个速度，时间、位移、速度加速度，这个速度是什么？位移的时变率啊，位移随时间的一个改变。那加速度，一个物体运动产生了一个速度之后，那这个速度又随时间改变的时候，就会产生加速度。所以说 A 等于 dv dt， 就是速度随时间在改变。所以说你把这一个 v 带进来。这个。所以说你这个加速度这一项怎么变到这一项解决了？那这个你们在这个微积分上面，你们习惯用什么？用2撇，这样可以减少写很多字啊。因为你要微分一个式子，可能要一直微分好几个等号。那你如果写这个 d 平方 s 除以 dt 平方，你用 s 微分2次2撇，这样可以减少很多时间哦，减少很多偏误。那过来等于负 ks， 就是胡克定律。所以说你把这个重新整理一下，把这个式子重新整理一下，就可以变成这个式子。那这个式子，这个就是这个式子就很漂亮啊，这个就是所谓的二阶的线性 ODE。2阶的线性 ODE， 你们现在还没有能力解这个问题，高年级的也不见得会解，但是没关系，我等一下会教你们。因为我们这个东西，你如果用我现在打叉的这个东西来解这个比较麻烦比较麻烦，而且不实际对你们比较没有经济效益。因为用公数的方法来求解的话，你们到了2年级会修公数，这个马上可以用，对你们比较有经济效益。那用这种方法对你们没有任何经济效益，但是这个方法你也可以把它写起来了可是这个是第一个方法，我们是用第二个方法。那这一个式子12之一，你可以再把它整理成 k 除以 n， 你用欧米伽平方来表示。这个欧米伽是角频率，我们上学期讲过的，圆周运动那一章角频率，欧米伽等于 2πf。那到了这边你不会解没有关系。
刚有讲过了，我这边也不要再讲一次哦，就是我们在刚才那个方程式二阶的线性 OD 那个简谐运动的这一个通式运动方程式，我们利用这个公数的线性的 OD 的方法来求解，很快啊很快。我们先看通解，就是 n 阶的你们到了公数的时候，每一个单元可能会有一个n 阶的或是通解通式我们都会用 n 阶来表示。那你如果是3阶、2阶、1阶，就可以把它简化。那这个你们现在如果对这一种数学方程式没有很深的概念，那没有关系，至少说你们知道在公数里面会遇到这些式子你们先了解一下。对一个 n 阶的线性 OD， 我们可以用这么一串很长的式子来表示。yn 就是 n 阶啦，那如果是2阶，这个 n 就是2。那前面这个系数 a的 n 减1，这些都是系数，可以为零也可以不为零。如果为零的时候，就是这一项没有；如果不为零，就是这些都存在。那等于后面这个有一个这个 L 括号 dy， 这个 L 括号 d 这一个是所谓的线性微分运算值。这个你们先了解一下这个东西你们到了2年级公数老师会再重新教一次，所以说你们不用太紧张。你们要知道是最后面这一项，这个等于 Rs。如果后面这一项等号这一串 n 阶的这个 OD， 它等于0，表示这一个方程式 n 阶的线性 OD 它是一个奇性的。那如果不等于0，就是会奇性的。所以说，如果等于0的时候，它是一个奇性的，那我们就可以求出它的奇性解，也就是所谓只有一个就通解。那如果 Rs 存在，那你就必须这个就是所谓的非奇性，那你就必须先算出奇性解，然后再算出特解。非奇性方程式你得到的这个解，我们给它一个名词叫特解。那通解就是这个奇性解加通解。那我们现在遇到了，记不记得刚才括号等于0？d 平方 s 除以 dt 平方加 omega 平方 s 等于0。所以说我们简谐运动遇到的第一个情形，最简单的一个运动方程式，就是这个线性的OD。那这边上次也跟你们讲过，你求奇性解、求特解，你要个别把它求出来。那特解又有好几种方法。那这边完全就是在你们的微分跟积分就是说你们上学期跟这学期，你怎么去利用你这一学年得到的这个微积分的观念，来求这个特解的问题。对一个线性的 OD 或是非线性的 OD， 你怎么去求它的特解？就是完全展现在你这个计算的功夫了。那我们来看这个，我们刚才讲到这个式子。你看这一个，这个就是这样，你把它不把它展开，你直接用 s 微分2次，你把它对应过来。这个是 y 微分2次，这个微分2次，前面的系数是多少 ？a2 等于1。那 y1 plus 是多少 ？y 微分1次没有这一项，所以说 a1 等于0。所以说你这个是指简谐运动的运动方程式，你跟这个2阶的常系数线性 OD 去做一个比对的话，这个式子已经是你把它刚才已经把它画出到最简单的最干净的。那你要解这个线性的 OD 怎么解？令这个 y 等于1的 ms。可能还有其他种方法啦，但是我看了基本公式的书，大概都是用这种方法。也许我没看到的有其他的方法，但是用这个方法应该是最单纯的了最容易的，因为指数函数你要去微分，对你们来讲都很简单。指数函数 cos、sin 的微分你们一定都会，那其他的不一定了那这个n是一个系数了所以说你看你要去解这个2阶的线性 OD， 你令 y 等于1的 ms， 那你 y 微分1次 ，y 微分2次，把这3个项带回原来的这个意思，你就可以得到这个方程式。
那我们知道这个自然指数不可能等于0，哦，所以说前面这一项就等于这一项2是 A2n 的平方加上 A1n 加上 A0等于0，这一个式子，我们把它叫做特征方程式，哦，1/4的特征方程式。所以说你看这边这个特征方程式，你就可以去求解它的根，求它的根。这个算出来，你看，假设 A1 的平方减掉4A0 大 A0 等于0小于0，它会有3种不同情况。那3种不同情况，哦，如果是大 A0，它有2个相应的实根，这个公式你就把这个列出来。你现在不会没关系，但是你到了2年级公数的时候，你一定要会，不然你公数一样就马上 out。那如果是重根，就是这样，这个式子的表示，如果是3个重根 ，n1 等于 n2 等于 n3，那这边 y 等于这样之后，这一项加这一项之后，加第3项 c3s 就要平方了。所以说要注意，如果是3个重根的时候，这个多一项，这个表示方式就不太一样。那这个我这边不讲这些，我们不是在上公数的课，你们将来到公数的时候，这个一定题目都会遇到，你们再慢慢去学习。那如果说这个系数 A1 平方减掉4A0 A2 小于0，我们可以得到这个共2的这个户数，这个根阿尔法正负 i 贝塔，那这个解，就是用这个形式来表示。哦，所以说，我们先把这个是，因为我们这一个情形，简谐运动的方程式挤到桌面会是这种情形，所以说我先把这个式子抄在旁边。这个解是多少？1的阿尔法 s 括号 a 的 cos 贝塔 s 加上 b 的 sin 贝塔 s。这个我先把它留在这里。现在这个题目要怎么升起来？从现在开始我们全部都是在讲数学，但是这个数学都很简单，就是你们上学期学过的微分，微分的应用而已。我们知道这个牛顿第二动定律 F。一个物体所产生，一个质量 n 的物体所产生的这个作用力，就是它的质量跟加速度2个相乘积。哦，那这个 a 可以把它写成这个 d 平方 s 除以 t 平方。a 是加速度，a 是加速度，那 s 是位移 ，t 是时间。那这个 f 我们把它用在这一个简谐运动的这一个例子的时候，这个 F 对弹簧来讲，它是所谓的这个恢复力。那恢复力会跟位移的方向相反，等于 2kS。所以说一开始这一个式子，你把它列出来之后，你再把它整理，整理一下，你可以得到这一个 d 平方 s 除以 t 平方，加上。这一个移过来变成正的，负 kS 移到等号的，所以说你把这一项后面2项把它重新整理之后，可以变成这个样子。这个有没有问题？应该没有了这只是一个数学的整理而已，一项整理。那我们可以再把这一项。再把这个方程式再做一个进一步的简化，这样我们等一下在计算的时候会更比划这个整个距离式子的表达会更简短。这个 k 除以 n， 我们可以用欧米伽平方来表示，也就是这个欧米伽角频率等于开根号 k 除以 n， 这个等于一个。欧米伽角频率等于 k 开根号 k 除以 n。我这边先注记一下这个欧米伽是什么？如果你忘了，角频率
欧米伽是角频率，这个等于多少？2派 F，F 是频率，这个等于2派。周期频率跟周期是导数，哦，频率跟周期是导数，所以说你由这边你可以得到这一个周期是多少？哦，周期是2派除以欧米伽。我们方程式列到这里，我们先把这一个欧米伽角频率先做一个注释啊哈。这个角频率等于这一项，开根号 k 除以 n。哦，那角频率又等于2派 f，f 是频率，那频率跟周期是导数。哦，所以说你把这个式子再稍微整理一下，你可以得到周期被表示成2派除以欧米伽。哦，那周期的这个单位是多少？是秒。哦，那频率的单位是秒分之一，秒分之一就是赫兹。哦，它的单位。哦，那到了这边你看这个式子，这个式子你如果说还没办法跟刚才我们讲的那个式子斗在一起的话，这一个你把它变成 s 微分2次，加上欧米伽平方 s 等于0。哦，你把这个变成这个样子就更简短。S 是什么？时间的函数。S 是时间的函数。哦，那这个怎么解？我们刚才讲过了哦，就是我们再给你们看一下。看这一个式子跟这一个式子去做一个对应。哦，这一个式子意思跟我们这一个式子去做一个对应，是一样的形式，所以说你要解这一个解这一个解要怎么办？哦，令 y 等于1的 ms， 但是我们这边这一个主要的变数是 s 跟 t。哦，所以说这边这个 y 你就要换成 s。然后这个 s 换成 t， 所以说不要看不懂的，所以说这个看完之后，我们来帮你们算这个题目。你要解这一个2阶的线性 OD， 哦，怎么做？画了，坐前面一点嘛。令 s 等于多少？1的2p。这个是固定的啦，啊，这个你令这个是固定的。你如果令其他的函数解不出来，那是你们自己的问题。因为我没有教过其他的方法，我只教过这个方法。书本上是这么写的啦。你要解这个方程式，就是令要得到它的通解，令 s 等于1的 np， 因为 s 是时间的函数嘛，哈，要记住。所以说你微分一次，是多少？这个我问你是多少？他没有帮你考这个时候你要自己写。哪里？这个常数提下来。这个怎么算？
正 T 微分什么？哦，你把这个一的那个次方向，把它提下来，对时间微分，这个 n 是常数，所以说这个 t 对 t 微分之后就是1，剩下 n。那后面这一项保留。哦，那微分2次，再一个 n 下来，所以说变成 n 平方1的 n_t。哦，所以说你把这个 s 的微分1次跟 s 的微分2次，把它算出来之后，你把这3个项，假设这是14，带回14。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使黑板更暗一点？14在哪里？啊？关灯中间是白的啊。投影机可以关掉。投影机关掉，怎么关啊？这样会不会好一点？差不多。投影机关掉怎么关？关掉，等一下要重开啊。用红笔写，用红笔写，用红笔写看得到。用红笔写，红笔写看得到。用红笔写看得到啊。这样会不会怪怪的？你有听过自己的名字用红圆珠笔在签的吗？这个用红铅笔。要不要拿黑色？先用红色的写看看，你们再想办法怎么把中间这一块亮的部分把它变暗。你把这 s 微分1次为 s 微分2次，带回这个是14，你就可以得到什么 ？s 微分2次是这个 n 平方1的 n_t， 有没有？有。看得懂吗？加上欧米伽的平方 ，s 是多少？1的 n_t， 这个等于0，这个等于0。好，那你把这个提出来，1的 n_t 提出来。我想这些你们一定都看得懂啊哈。那这一项不等于0哦，1的 n_t 我们强迫这一项不等于0，不然没办法做啊。我们强迫这一项1的 n_t 不等于0，这一项不等于0的前提之下，这一项会等于0。所以说这个 n 平方加上欧米伽平方，这个等于n等于多少 ？n 等于多少 ？n 平方等于负的欧米伽平方。所以说 n 等于正负开根号负欧米伽的平方。里面有这个虚根，所以说这个等于正负 i。欧米伽的平方开根号是多少？欧米伽，你看，跟这个是不是越来越接近了？哇！少了哪一项？贝塔。哦，没有这一项。所以说，你看这个解是多少？这一项没有，所以说阿法是等于0，是不是？阿法是不是等于0？所以说这个等于1的0乘以这边变成1了啦哈。1的0乘以1还是等于0啊哈，不管。然后这个等于 a cosine， 贝塔是多少？欧米伽 t 加上 b sin 贝塔 t， 欧米伽 t。1的0次方等于1，所以说这边是 s 啊，因为我们这个是 s 跟 t 的函数，所以说 s 等于 a cosine欧米伽 t 加上 b sin 欧米伽 t，
这个 A 跟 B 都是系数，哦，你们将来公数求解的时候，求解这种2阶的线性 OD， 就是到这边，这个就是答案了。你这样写对，就一题10分就拿到了。所以说这个很快，你用公式的方法来解这一个我们这个简谐运动的方程式很快。但是你如果用我们第一个方法去做的时候，你还要比较系数，结果比一比都比错了。所以说你们现在如果把这个方法可以把它学起来，好，那你2年级老师在教的时候，老师你不用教了，我上来帮你讲。这边的解有没有问题？这边的解到目前为止，我们现在只做一半而已。为什么等于 K 值？这个，因为我们现在是 S 跟 T 啊，刚才那个用 Y 跟 S 表示是因为不同的函数嘛。像你们在微积分里面习惯用 Y 等于方形 S， 或是说就是说 Y 等于3S 平方加2T。或是 y 等于3s 减 t， 那你 y 纹理是等于多少 ？y 纹理等于多少？或者说 s 等于4t 加1，纹理是多少？对 t 为分。那我们现在在这一个例子里面，在简谐运动的例子里面，这个 s 是那个位移，那 t 是时间。哦，这4个变数，我们还是都停留在这4个变数了啊，时间、位移、速度加速度，这4个。所以说我们现在解。这边解出来是不是解到这里而已？是不是？后面还很长啊。我们考试这边不会考，我们考试是考后面这里。所以说你们刚才坐在这里，是不是浪费了1个小时？没有浪费啊，哈！你们比别人更提早，你们是资优生进阶1级哦，先学了高年级的课程。国际的学生都是资优生啊。这样有多算学分？要修及格才有学分啊，你修不及格还是没有学分啊。我们先下课了嘛，我们先休息一下，休息一下。这边有问题的可以先上来啊，这边有问题的可以先上来。